以为风雨过了，不顾女儿的反对，坚持要推着推车到市场去卖菜，结果才走出家门不久就被强风吹倒在路中央，身体还被推车压住，爬不起来。还好巡逻车刚好经过，员警立刻将人送医，因为妇人当时颅内出血，医师说再晚一步可能就会有生命危险。 台风天，一名妇人吃力地推着推车走在路上，风实在太大，她根本站不稳，头上的斗笠还被风吹着跑。她想上前追，却一个重心不稳，被强风吹倒，后脑着地，身体还被推车压住，爬不起来。老妇人就这样躺在地上好一会儿，才有一辆巡逻车刚好经过。2点多，风还是很大嘛，然后还下着大雨嘛，那个大楼旁边那个切风啊。 风势很大，员警先把老妇人搀扶到骑楼里躲风雨，等救护车到。这时刚好另一名骑士经过，摩托车被风吹得动弹不得，可见当时风势有多强。有脑出血，然后左手的手指被菜篮割到那个剑骨头。8号下午，这名80岁的妇人以为风雨过了，坚持推着推车去市场卖菜，女儿却也劝不听。不料出门后，果然风强雨骤，被风吹倒。还好遇到巡逻员警，医师说妇人颅内出血，如果再晚一步被发现，恐怕连命都不保。记者王义玉高雄报道。台风。